开篇语：近日，我们收到了一位老先生的来稿。老先生将自己在美国肺癌和参加药物临床试验的体验和经过详细记录在来稿中，一是希望通过这篇稿件答谢亲友在他患病期间所给予的关心鼓励，二是希望将自己的经验提供给更多有需要的人参考。从今天起，我们将对老先生的来稿进行连载，以期唤起更多人对中国癌症诊断现状的关注和思考。编者：娄天元，男，70岁，早年毕业于浙江医科大学医学系，1990年代初赴美从事医学研究，入美国籍。2010年从美国礼来制药公司癌症研究岗位退休。2017年10月被诊断罹患非小细胞肺癌后回美国诊断至今。2017年上半年，我在授课时感到喉咙有点不适，所以每天清晨都会在宿舍主动咳一阵，清清嗓子。有一两口痰出来后，嗓子就会清爽舒服。这样持续了几个月。暑假里，由于天热，晚上使用空调，起床后嗓子干苦，而且感到深部的器官有些痰，就会更用力咳嗽去清嗓子。以前猛咳一阵后喉咙会感觉舒服些，但在这段时间，即便清晨清了嗓子，白天仍会觉得嗓子难受，喉咙有点痒，时不时会咳嗽一阵。7月底8月初，咳嗽加剧，我感觉痰多了起来，不仅清晨有，下午和晚上也会有，痰液稀白，与感冒咳嗽的黄色痰液不一样。到了下旬，咳嗽变得不自主，喉咙痒，一痒就想咳，一开口讲话都会先咳一阵。不少人注意到我的咳嗽，催促我去看看，但我没在意。除了咳嗽外，一切似乎都正常。我用加强锻炼来强备止咳，就冒着夏天的烈日更起劲的去爬山、骑车、跑步和打篮球。9月初，咳嗽更厉害了。9月5日，在一个临床医生的英语班课后，我被拉去做了胸部克拉，结果显示左肺少量积液，右肺疑似炎症改变，心包少量积液。在服用抗菌素左氧氟沙星一个疗程7天后，我的痰液似有减少，但咳嗽无明显好转。血象白细胞及 CRPC 反应淡败，反应急性感染，升高表明有细菌感染均正常，说明我没有气管炎等急性炎症情况。但克拉显示的积液又是从何而来的呢？如果看到别人是这样的情况，我肯定会想到肿瘤，但是当时我绝对不会把它和自己联系起来。进入10月后，我的咳嗽越来越严重。10月16日，一位医生朋友强迫我去看医生，他用自己的手机为我挂好了号。时隔40天，克拉显示我左肺积液增加，肺门阴影扩大，血检一系列肿瘤指标都升高，其中主要针对肺癌的癌胚抗原高达6倍多 32.85。 虽然肿瘤指标不可用来诊断肿瘤，只可做效果的辅助评价，但高出这么多，一切亦无疑问了。我很有可能得了肺癌，而且已有转移了，很可能是癌细胞侵犯了周围的淋巴系统，造成淋巴回流受阻，而致心包产生积液。没想到这几个月里难以消除的咳嗽竟可能是癌性咳嗽。大意和自信使我失去了早期诊断肺癌的机会。当时如果及时就医，6、7月刚有咳嗽时就去检查，做个克拉和肿瘤标志物检查，我的肺癌或许能得到早期确诊和后面的悲剧就不会出现。另外，表面现象也起了蒙蔽作用。我本是个强壮、健康、不抽烟、不喝酒、非常注重锻炼的人，所以我的朋友熟人都认为我只是得了支气管炎或肺炎，连见过的几个资深医生也反复怀疑是肺结核。谁也不曾想到我和肿瘤会有联系。儿子在工作间隙到病房看我，第2次克拉和肿瘤检测指标出来后，我当即告知儿子自己的情况，他泣不成声，批评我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要我立即返回美国诊治，一直在儿子家照看着孙子。
孙女的妻子为我订了机票，2日后即启程。10月19日深夜，我从浦东登机飞旧金山，转去梅德福。当天就住进我儿子工作的 Center， 他是那里的心脏专科医生。梅德福是在美国西海岸的俄勒冈州，是一个只有几万居民的小城，却是周围20多万人口地区的医疗中心。第2日凌晨，我做了胸腹部对照克拉，因为那些增高的肿瘤指标首先指向消化道病变，所以除胸部外也要做腹部对照克拉，结果排除了胰腺、胃和结直肠肿瘤的可能。次日，我又被抽取左胸肠积液525毫升，积液中发现肺癌细胞，至此肺癌确诊。下一步做了脑部核磁共振，因为肺癌容易向脑转移，结果没有发现脑转移。几日后，我做了全身 PET-CT， 以确定是否已有其他地方转移，结果显示胸上部双侧淋巴、肺门、肝及右盆腔回肠已有转移。医生对我胸腔积液中的癌细胞做了分子生物学的检查，以确定肺癌基因变异类型，这对指定计划极为关键。1个多星期后，检查结果出来，我患的是肺的非小细胞腺癌。11月2日，我去了在德州休斯顿的安德森癌症中心，该被评为世界最好的癌症中心，血液标本送去做一个称作 Guardant 360的检测。1个多星期后结果下来，我是 Ret rearranged during transfection 变异，只占所有肺癌病人的1%到2%。和妻子在美国休斯顿 MD 安德森癌症中心 Guardant 360检测能一次在血液标本中测试73个基因的变异情况，被称为液体活检。休斯顿目前还不能做此检查，要把标本送往加州的 Redwood City 去做。现在中国的癌症基因检测也很先进，有的检测机构用活检标本一次可测464个基因。我从网上了解到 Keytruda Pembrolizumab 泰姆单抗是美国 FDA 今年批准的一线抗体类抗癌药，先后被批准用于晚期黑色素瘤、肺癌和结直肠癌等，据报道疗效都不错，被誉为突破性明星药物。美国前总统吉米卡特的黑色素癌转移到脑部后，用了此药，脑部肿块全部消失。使用 Keytruda 的指征是肿瘤细胞高度表达 PDL1， 我的 PDL1 表达水平在90%到100%之间，毫无疑问 Keytruda 是我的首选药，而针对 RET 变异的靶向精准是第2选择。当地医生和我商定了方案，并得到安德森癌症中心医生的肯定。后续内容请关注健康大文化频道。校对刘美琴，在这里我们感悟医学人文，在这里我们领略医界文化，在这里我们体会医者精神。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